大家好，这里是牛不拉，我是鸽子。俺今个俩叫点菜弄弄，先开两盆看。从中午看了出来了不？还没看过了一只。这天子种的啥？一切兼职。算。是啊，一个呀，出这个头，刚快起了不回去。嘿嘿。他们这无矿哦，老便宜。今天啥不弄了？都说选矿了。那可是，这就是有付出就有收获。你看这俩菜，没么好回了又，一股砖头又出来了。我想着明年吃不上了嘞。还吃上砖头？这娘家这两天就吃。你看这小狗窝的，它不怕冻。嗯，一年四季清可又开了，庄稼还没踏旺嘞。嗯，哎，搁这水库了，垃圾也出去了。搁这边上，搁这边上，搁这。搁这路上晒晒的。哎，搁这路上晒晒的，收了没？搁这它过了年种菜还得用嘞。嗯。呀，哥还怪可笑的。咋了？这算你看。压了个害羞的姑娘都勾着头，嗯，弯着眼，这塑料纸就是该卸了，不卸了长不动了。哎、那可是你看，还照压的黄了肉的，你看，嗯，哎咦，也跑来了，藏的妙，你早的到，早的到不到可？这早到不到？你早可早到了，是不是？就是，咱搁这边儿一伸弄，看看照。这会儿压着这都肥了，怎么没长好？没见阳光，反正是。这还要切？这才好吃。这还要切？要切？嗯，那肯定要切了。真是金不离刀嘞，还金不离嘴嘞，不是金不离刀嘞。这肯定要切。要找到切菜切面就好了。嗯，好了，只管整了。那能快就好了。功夫不会有新人让你看。那对。大伙儿注意那儿的，记得别给他练单子。嗯，啥都行。叫这一起儿，咱俩想个法儿吧。咋了？碰上个棍儿。闹一起儿是啥？穿裆，主要是不是保住稳点儿？咱真的冻死我了。啊？啊！知不知道呀？我有经验。啊！可儿。嗯。把它冻丢，冻不丢？小孩嘴里吐实话。嗯，不冻丢。不冻丢。走，今天不冻丢。不冻丢，歇了啊！冻丢了，过两年你给我种啊！冻丢了，过两年你给我种。冻丢。冻不丢啊？走，冻不丢就冻不丢了就歇了。二掌柜说话了。冻丢。你冻不丢啊？你看冻不丢啊？冻丢了。奶奶，哎，盖住了，不盖了，见见阳光，这转过去了。你看，慢慢的，我也弄。你不敢，一脚好些火，不敢。来、下来，阳光踩着就在石头，赶紧腾腾路。好，这砖也堆到石头一边，石头那块儿，弄过来扔破烂一箱麦子，顶了扑出的。妈，这是个上网草啊，妈。这是个车轱辘包子。车轱辘壳。我看着大姑娘看着像。好了，俺闹园的菜没有了，种到这儿，长得可好。本期视频到这里结束了，喜欢我们的视频点关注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看见了不？再见呢。都知道了，别再看这砖头费劲。啊啊。